时隔2天半，解说比赛的鲨鱼终于回归直播。刚上线没多久，这高级艾昆鲨鱼就收到手软。队友接连去世，鲨鱼却是吸坤圣体持续发力，转头便收下一个疑似高级人机的大鸡腿。搜个谷仓，不久又是一个。2秒半不到，坤坤继续接着来。这么多高级人机，最后准备与白鹤会和光子又送来一个。Nice， 5杀轻松到手，鲨鱼彻底不装了。我操！成功来一队，被我灭了。明知何故，不过白鹤依旧捧场。牛逼！牛逼！成功汇合来到巨港做伞包，每次这时候白鹤这小子都非得极限一波。坏了，我来不及了，我操！放伞包后还要去马路舔包，1秒极限挂上也是没谁了。我操！不要！哦哟！农场靠近圈中心点，鲨鱼依旧回塔上睡觉，可惜一个圈都没熬过，农场圈就被刷走。好在脚下的沙琪玛还在，策马载着搂紧自己的白鹤，两人很快发现海景房异常，没看到多少人，沙琪玛靠近试探。右边，哎呦，房子里，两个房子里，两个脚步人数不多，看到敌人迷之操作，白鹤一梭子将其打残，感觉问题不大，可以拿下，令白鹤在侧旁埋伏牵制，鲨鱼则是把枪线拉到炮楼。去隔壁丢雷或者射箭吧，我去炮楼啊，你稳住。刚拉到炮楼，结果脸上就来马，鲨鱼只好跑路，不想只因此到白鹤脸上路过。敌人顺着老马路线丢雷，直接令鸟人当场跪下。我操！什么意思？这个雷？没有丝毫真情流露和犹豫，沙琪玛直接跑路。拜拜了，老兄。白鹤当场像狗一样死去。别卖我呀！我操！真心错付，伤心太平洋。白鹤都快无力吐槽，没想到鲨鱼根本不为所动。都怪你过来，把雷炸。直接给他卖地了。真的，这老逼终于死了。接下来是我的个人秀。圈内转了一圈，发现根本没有好位置带，鲨鱼兜兜转转，还是回来继承一下老逼的骨灰盒，独自一人决赛圈，且还是2把中远距离武器。极致老鼠流打法必备，前提是鲨鱼得先启动老6扛毒打法才行。好在白鹤这小子包里肾宝着实不少，敌人搜刮一波后都还剩这么多。补充完毕，来到圈外扛毒观察场上局势，鲨鱼很快发现敌人身影，这小子不进圈还往毒外跑，压根不知道圈外还有老6。打好状态，锁定目标，鲨鱼一发入魂。上到石头观察，发现敌人队友，继续出剑，鲨鱼灭队拿下淘汰王。防区那队本就难缠，不想天命圈还给到了那边。防区傻逼怎么天命圈啊？没办法，只能硬着头皮向圈靠近。剩5人，好在防区这队迟迟没有发起总攻，这说明剩下4人应该不是一队。既如此，鲨鱼率先进行针对。417达残加爆头，可惜没能秒掉。此时毒圈收缩，沙琪玛只能先行进圈，遭到防区火力打击的同时，海边另一队敌人发力。播报显示连打逮捕1人，鲨鱼顿时希望大增。成功了，好像独狼打赢了，不错。时间继续加速，枪声激烈，鲨鱼终于迎来劝架时机。细看播报显示，独狼击倒1人，但却被第2人反杀。由此可见，鲨鱼此时出击只需面对1打1。策马火速赶来后，看到猪八戒背媳妇的一幕，即使没有近战武器，鲨鱼也只能硬着头皮上了。绝境417，鲨鱼丝血拿下，成功吃鸡。牛逼！看我直播，吃鸡，你不可以。